宝，一款真正人性化的智能语音。Q 宝别唱了，我醒了。Q 宝，外面太亮了，帮我把窗户关上。No way！ 不关就不关吧。你帮我跟领导发个信息，就是我身体不舒服，帮我请个假。我没病，我就是太困了。你就跟他说我生病了吧。Q 宝，谢谢你。Q 宝更懂生活，更懂你。Q 宝，你觉得我好看吗？那就是好看喽。Q 宝，你觉得我穿这件衣服怎么样 ？Q 宝，你快帮我参谋参谋，穿哪件好看？好纠结啊！你呀，小嘴跟抹了蜜似的。帮我问下爸爸今晚想吃什么？那我出去买菜了，记得下午4点指导小达做作业。Q 宝，我不想写作业。Q 宝内含58个学科，21门外语，是孩子的贴心老师。Q 宝，这个单词怎么念啊？那这句话用日文怎么翻译？他们昼伏夜出，是一个个捕鼠小能手，是人类的好朋友。Q 宝，他们指的是什么呀？Q 宝更有多种语音包，让您的智能生活不再单调。Q 宝，我渴了。Q 宝，这个是什么呀 TANOC， 这是高压锅。My name is Mr. C。爸爸哄我睡觉嘛。让 Q 宝陪你好不好？好。世界止まらないレイブ駆け抜け歌うさ声を上げていくキラリキラリ汗が光るだけど Q 宝真正是您家庭的一员。Q 宝，帮我买几盒纸巾。喂，老婆，你听我说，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的。我听你这个王八蛋！我王八蛋？那我是王八蛋，你是什么？你猪狗不如啊！老婆，对不起，是我错了。老公，是我错了。Q 宝，他值得陪您到老。